家好，我叫张佳楠，今天来和我一起来做食玩吧。我们需要准备水。我上前面给小朋友。在这坐，在那边坐就可以了。在那坐，啊，这边不得劲。啊，知道了。我们打开。哇，里面是这个样子的，里面还有这个。还有糖豆，味化。我们需要水，然后还有这三袋，我们要看着后面的图纸。没错，首先我们倒入粉色的，粉色放入什么的？怎么？这个圆圈里，哎，里面有渣子，把它倒出来。那么我们需要那个剪刀，没有出口。咦，那种味道香香的哈，是个草莓味儿。对，草莓味儿，这个做出来的效果很好。水杯呢？哎，喷出来那个面。水杯在这儿。这是一个崴水的水杯，然后我们抓住这个小孔，要崴一杯水，一杯满满的水，这是凉开水，很干净。我们的小铲子呢？啊，要做的干净一点，你把这个放在，不要放在桌子上啊。知道了。你要把它过匀。先把它蘸湿。妈妈，你拼。这个蘸湿，哇，这是蓝莓的吧？它可以变色的。哎呀，就这样搅拌就行了。妈妈，就是那个面儿怎么才能让它干呢？我们还是要干，一会儿就变成别的样子，应该就是。哇，这是一个蓝莓的。然后我们第二还要放入绿色的，但还是放入这里边。要先把这个和匀了。然后第二不用倒水。这是我们自己做好吃的，是吧？自己动手做自己喜欢吃的。来，把这个打开。然后把它倒进去吧。对，然后一会儿就变颜色了，变成粉色了，是吗？看看这个和出来是什么颜色，它慢慢的变粉了吧。啊，真的是粉色。哎，妈妈，我要和。香味儿好香啊，好甜的味道。看看变成这个颜色样子了。哇，它变成草莓味的了吧？这回。这个我需要裹一下，因为这个还要做这个巧克力。那就先尝尝味道吧。喵喵喵，真好吃。这袋呢？这袋是放什么？放哪？妈妈，糖豆放这里边。等一会儿放糖豆，先把这个和一下。先打开。这个是倒在哪里的？倒在这里边。然后加一杯水，也把它倒到这里面，是倒出来就是那种褐色，棕褐色，对，像巧克力颜色，是不是？然后呢，我们放入一杯水，放入一杯水，不是，我们家这个放一杯多不多？就一杯，这里边就是一杯。然后呢，我们把它搅拌一下。妈妈，就是我原来我们有两袋，对不对？我们做了一袋，我上次做的把巧克力那些巧克力都和成别的，都和到别的地方了。看，又变深了。小朋友要仔细的看着我们做的。过匀，巧克力味，
这个是巧克力味儿吧、嗯、那这个粉色的呢？粉色的是草莓味儿。草莓味儿。怎么吃的呢？这个、这个就是、尝尝这个味道吧，嗯，巧克力的味道，嗯，嗯，真好吃。把勺啊，还有这个、嗯、糖豆，把它放到里边、嗯。这个勺子就没有用了。嗯，不吃吗？不是，这个吃的时候不是这用勺吃的，是用这个吃的。嗯，用这个吃呀、啊。给小朋友看看袋子上怎么教我们怎么吃的。你先崴一下就行了。看看它是用这个。哦，崴一下，蘸一下这个。嗯，然后再蘸糖豆，最后蘸，然后我可以吃了吗？嗯，插入里，转、哎、转转转，嗯，哎呀，没转出来。嗯，这样好，这样转的。好，然后呢，再蘸点巧克力，蘸一点就够了，往上蘸一点，是我做的，嗯，然后呢，再蘸点糖豆，糖豆，哇，我来给你放两个吧，好吧。这个是糖，都洗干净了。做食玩的时候一定要先洗手。嗯、看，这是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我们的。嗯，那你来尝一下吧，好不好吃？嗯，都好吃啊。亲手做的好吃吗？好吃。嗯，那你再来整一下。一个可以做好几次，是吗？嗯，太少了，没事，这么点够了吧？你再放点，要不不好看。好，就崴一下，对。哎，转个圈。对，转一个圈，然后呢，我们再给它放点巧克力。这有点太多了吧？巧克力甜吗？嗯，哎，快要掉下去了，哎，没事，掉不下去。然后再放点这个、嗯、糖豆，糖豆，我再接着这个，万一掉下去了。咦，这个糖豆好吃吗？好吃，是特别甜的吗？嗯，不是特别甜的。嗯，不是特别甜的就可以。因为这是晚上，晚上不能吃太多甜的哈。嗯，看，这是我们的作品了，给大家看一下。作品，哎，小心小心，哇，它漏下去了，好美味呀！快点吃吧。嗯，美味的食品。好，咱们就做到这里吧。这个掉里头也不能吃太多。嗯，吃多了，晚上吃多了太甜的对牙齿不好。嗯，牙齿会长虫子。嗯，今天呢我们就做了一个亲自动手做的食玩，是不是啊？对，我们还可以自己动手去做，然后做出自己喜欢的喜欢吃的糖果。嗯，还有一些用勺子也可以做。嗯，好，那今天就到这里吧。那感谢小朋友们收看我的视频，每天都会给大家带来不同的惊喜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